Hello， 各位投资好，欢迎诺曼的发型频道。那我们今天分享的是中长发高层次的减法教学。在教学开始之前，如果还订阅这频道，先订阅这频道。我们现在教学准备开始 ，Let's go。我们今天分享的就是高层次的中长发，它呈现起来效果呢，它会变得非常的轻盈。然后分区呢，只要两个区域就可以完成了。那我们先把区域划分起来。好，我们分区的话，我们可以先从我们的太阳穴的位置做一个分区哦，从这里分上下两个区域，然后从太阳穴划分到后脑勺，然后再划分到另外一边。那我们这样划分起来，把顶部区先用分区夹夹起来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就是侧边线，从太阳穴分到后部区。那另外一边，我们用一样的方式，一样的区域去完成它。好，我们区域到这里已经划分完成了哦。那我们接下来先进行长度的修剪，先把头发放到前面。那我们先来设定长度，再做层次修剪。中长发的长度呢，我们会抓在锁骨的位置，锁骨这边胸部上面锁骨的位置。那我们来做裁剪，先剪一个平行线，把长度先修出来。好，到这里，长度确定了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。那为什么要放在前面剪，是因为我们这样剪完呢，你比较能准确的了解说我们的长度剪完会在哪个位置。如果你放到后面剪的话，很容易拨到前面，长度变太短，如果太短了，这样就没办法了，它就救不了。所以我们可以放到前面去做修剪，将修剪完我们再放到后面去做去角。放到后面的时候啊，你会看到旁边的长度是均等的，但后面这里会凸一小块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一段比较长的头发呢直接修剪掉，像这样。好，这样修剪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再拉到肩膀的位置做去角的动作，从中间分一半，然后拉到肩膀的位置平拉，肩膀的位置平行拉下来做点剪去角的动作。好，到这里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拉到肩膀的位置，好，做点剪。好，这样第一层长度到这里就已经完成了哦。接下来啊，我们要制造出高层次，就用顶部区的一个长度把它放下来来做修剪。好，放下来之后你会看到下面很多虚虚的头发，对不对？我们先把长度做连接，那连接的话呢，我们画一个直立分线，将直立下来，从顶部区直立下来的分线可以提高到45位角的角度哦，然后把长度先做修剪。45度角在哪边呢？来，再给大家看一次哦，一样直立分线，先把整个头发拉到45度角的位置，然后把长度修掉，像这样，先做一个长度的连接，这样接完之后它就不会有这种虚虚的头发。所以我们这个步骤呢，就是要把所有的头发随头型45度做修剪，把长度都连接起来。好，这样一边就好了哦。我们接下来完成另外一边，直立分线45度修剪，侧边也是一样，这样做修剪。我们顶部区的长度已经修剪完了哦，接下来最后的步骤呢，就是修剪我们的高层次。高层次的话，我们用直立分线然后往上提拉，这样就可以制造出两侧以及下摆的轻盈感，头发就呈现出那种修饰度很高的那种羽毛的那种效果。好，我们来做操作给大家看。好，修剪的话，我们从后面为第一片，然后往两边连接过去。好，我们先来示范第一片，直立分线，直立分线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往上提拉到90度角的位置，在这边，对不对？90度角在这里，我们往90度再高一点，135度角。好，把多余的这个长度直接修剪掉。修剪完之后呢，我们再把最外面这一块去掉，这个角度去除。好，这样一片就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示范第二片。好，第二片一样，垂直135度的提拉。好，先做连接，再来做一个去角的动作。好，到这里就完成了哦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样剪完啊，这个层次
变得比较轻盈，对吧？它落点在哪里？在这里，在这个位置有看到吗？那另外一边还没剪的，层次就会比较重，有没有感觉？它的这一块就会比较厚重一点，然后这边就比较轻盈一点，所以两边的轻盈度会差很多哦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继续操作，这操作就是随着头型去做修剪哦，随着头型，然后提拉，然后到侧边，随着头型提拉起来修剪。好，我们这边已经完成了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剪完之后它就有一个明显的内弯的这种效果，另外一边还没剪的它就会变得非常的厚重。我们长度没有动哦，我们就只是把顶部区的层次修掉而已，这样啊它两边起来的厚度感觉是不一样的，它这边的轻盈感会变得比较好，另外一边比较沉重。好，那我们另外一边用一样的方式去完成，完成后来教大家修剪刘海。好，我们现在刘海是比较厚重的，那我们两边的层次已经剪得比较清爽了，接下来就要把刘海的长度以两侧帮它做一点连接，那看起来清爽度会更高。那刘海的部分呢，我们可以设定稍微短一点点，然后层次一样提高，然后再做两侧连接，示范给大家看。刘海的部分我们先找到前面的三角形，抓出来之后呢，我们先设定长度在眼睛前面的位置，先做一个平剪，把长度去掉。完成之后呢，我们提高到90度，做点剪的动作，将刘海的长度跟层次就已经完成出来，它就会比较柔和，那吹起来的蓬度修饰度也比较高。接下来两侧的部分分一个下弧形，把旁边的头发先夹起来。好，刘海我们直接做一个连接哦，从下面的层长度连接上来，然后再稍微做一点点剪。好，这样一个刘海就完成了。好，另外一边呢，再示范一次给大家看，一样分一个下弧形，然后把侧边先夹起来。那要看好哦，我们是抓刘海跟下面长度的位置，把这个 T 字形做修饰，让它比较柔和一点，然后再做点剪。 OK， 这样就完成刘海的修剪了。那接下来吹干给大家看造型起来的效果。好，造型已经完成了哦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像这种中长发呢，它不太会有厚重感，然后线条会变得非常的明显，而且修饰度很高。那像这种刘海啊，它的修饰度在我们亚洲人脸型上啊也是非常好修饰的，所以这一款呢我非常推荐给大家可以做中长发的修剪。那层次呢不再是以前那种低层次，而是比较中高的层次，它修起来就会比较有这种轻盈感、线条感。然后再重复一下今天的剪法重点哦，我们分两个区域，从太阳穴分上区跟下区，下区的部分先把长度整个设定出来，前面、后面、侧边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再把上面放下来，长度先做连接，先做第一个步骤45度，第二个步骤135度的修剪，整个完成之后我们再剪刘海，这个造型就完成了。你学会了吗？以上是今天的分享，最后送大家一句话，你不用很厉害才开始，你需要开始才可以很厉害。有其他问题可以在影片下方做留言，我一一回复给大家，如果没办法回复的，我再拍影片跟大家分享。对诺曼使用的产品有兴趣的同学，可以点开影片下方的显示更多以及更多内容，就可以点选我们的卖场及表单直接做订购。下方连结也可以追踪诺曼的 IG 及脸书，每天发布最新的动态及发型作品。如果想找我们改造发型，也可以点选我们的线上预约系统。我们在台南有三个据点为大家服务。喜欢我的分享，记得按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今天分享到这结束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